本来呢，今天更新的是越南的美女汽修，带你们看一下大灯、排气管、底盘之类的东西啊，没别的意思啊，主要是让你们好好学习一下维修修车的细节。但是谢尔盖小哥的视频突然杀到啊，我们就先更新这个，所以这里给老吃观众打包票，下期一定更新越南的美女汽修。这个视频比较长，如果能看到结尾的，对汽修方面应该是比较热爱的。首先来说下，这是一台斯堪尼亚 DC13的发动坤。跟上次维修的 DC16有质的区别啊，那个是微夹角的 V8 发动机。其实如果从谢尔盖的素材来看，我发现他修斯堪尼亚应该是最多的，这好像就是幸存者偏差一样，会让很多人觉得啊，原来斯堪尼亚那么容易坏。但我觉得这个不全对，你像奔驰宝马也有专修，人家就修奔驰跟宝马，那每天修的就这些，就说明奔驰宝马容易坏吗？奔驰我不知道啊，宝马这一代的话的确是很容易漏油漏水，但是这都不重要，我们直接进入正题。可以看到这次拆发动坤呢多了一个助手，这里谢尔盖是这么介绍的，他说这个是他的官方大弟子，他这里的翻译就是他的学生，他叫做丹尼拉，所以音译过来应该是达尼拉。这小伙子还是蛮开明的，他知道干修车还是有前途的。先来说一下，这台发动机是因为六缸有异响而送过来维修的，但是经谢尔盖确认，他说异响在里面，所以就要下发动机总成。高手修发动坤啊，他都是拆一个零件看一个，然后确认有没有问题再举一反三。他说这个飞轮跟离合器片没有任何问题啊，还非常的好。其实都知道啊，修大货车是很脏很累，但是要看在什么地方。如果说资金雄厚，设备很好，我觉得修起来是一个享受。你就比如老谢这里吧，他基本上的东西都有，航吊啊，各种专用工具啊。然后这个是它的燃油滤芯，然后拆下来的是飞轮，因为这个东西跟离合器片结合，它会产生高温的，就跟排气管一样，所以有锈迹是非常正常的。不过这个曲轴后油封有点漏油，但是啊，毕竟跑了140万公里，排气管高温啊，它上面的螺丝也容易生锈。然后这里他的学生丹尼拉用锤子在敲，维修经验丰富的老谢啊，看到这个一看就是新手啊，他说直接像老八一样上高配的磨光机把它割下来。高温之后的螺丝它会咬在一起的，所以你会看到有些大众奥迪或者是奔驰，它螺丝是黄铜的，这种螺丝已经跟里面的丝扣咬到一起了，所以拧不下来，只能是暴力切割。非常喜欢老谢的视频，其实是有一点啊，他会像老师跟学生一样讲课，每拆一个东西他会说是什么东西，就比如这一大坨啊，这是一个油水分离器，负责把曲轴箱里面的气体跟机油分开，类似于离心机的原理。你像奔驰啊，包括大众 1.6 比较老款的那个发动机上都有这个，所以他会用一些通俗易懂的例子来偷换概念，让我们更懂这个是什么部件，这样他的学生也能学到更多的东西。千里马常有啊，伯乐不常有，要是我当年遇到这个师傅，我现在肯定是干更多的厂长去了。柴油发动机真的算很稳定的东西了，你要想140多万公里，那最少这台车也有5到7年，因为一年跑20万公里吧，不过分，所以里面的油泥污垢就会很多很多。这是一个进气温度传感器，可以看到它上面附着了油泥，这个仅仅还是进气气管里面的，所以我不敢相信啊，这个气门上面会有多少油泥，所以上面就亮在问，难道毛子的油品也不行？这个其实是不可避免的，柴油车就是这样，公里数大了它废气就很大，因为就跟胖子一样啊，吃得多也拉得多。然后这个是排气气管，看一下里面，这个积碳全部都是厚厚跟泥巴一样糊在上面，不知道为啥我看到这个洞的话有种冲动想去抠的癖好，因为我感觉把这些积碳抠下来很解压，就跟有的人看到一个成熟的豆豆啊，必须去挤，无论如何。我相信这些你们都能接受，但是我还见过更变态的，就有的人不是有痔疮嘛，痔疮的话肿了里面会有血，然后人的话非常难受，所以有的人就把蜱虫塞进去，这样的话蜱虫也爽了，对不对？痔疮也没那么大了，一举两得。这个是缸盖上面的一个水铜座，可以看到啊，它上面其实有很多锈迹，水道里面有明显沉积的水垢，说明这台发动坤它用的一个防冻液可能不怎么合格。在一台发动机上面啊，它有的液体最少是3到4种以上，所以它的保养是方方面面的。你像特别是这种带涡轮增压的发动机啊，它保养要求更高，因为温度比较高嘛，所以这里对防冻液的浓度、冰点、沸点要求都是非常的高。然后这个摘下来的玩意啊，就是机油滤芯座，
然后这个锈迹斑斑的就是比利时大涡轮，比脸盆都大。你像这个压力最少我估计都能达到3个bar以上。再来看一下排气气管里面的细节啊，排气的情况明显比进气要好很多，因为这里温度是最高的，所以如果到这里的积碳很容易燃烧分解，然后排出。现在拆的这个铁疙呢，它是一个空气压缩机，因为重卡上面它刹车跟挂档不像我们小车随便挂，轮子多而且又大，对不对？它是靠气去辅助的。就举个锤子吧，跟我们踩刹车一样，你没有真空助力，踩起来是很硬很硬。这个是一个进气口，可以看到里面很粗糙，有泥跟沙子混合一样的物质，但是肯定不是沙子，沙子太夸张，应该是灰尘吧，说明以前这个车用的空滤或者行驶的环境非常的恶劣。然后开始动发动机的附件，各种的发电机啊、空调泵啊。大货车因为可能是便于维修吧，几乎都是分体式的缸盖，就每个缸盖是有单独的摇臂跟气门的，因为是6个缸啊，所以上面是6个缸头。特别是发动机坏了，拆这个缸头的话就跟开盲盒一样，你不知道哪个里面有什么东西会打烂掉，会有一种期待感，就跟小时候吃的魔法式干脆面一样。当年的话吃了 N 包就差3节一卡，虽然说最后没有结到，但是总归是好的呀。临时结合这种形式去卖，让大家认识了很多历史人物。这里现在在拆的是喷油嘴以及摇臂，从这种情况来看，保养还算是可以啊，这个没有形成油泥，里面非常的清爽。因为柴油本身就是又黏又黑，所以这个是正常现象。然后现在卸的长长这一排就是进气管，油泥跟积碳最多的就是这一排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里面的细节。跟老谢想象的一样，他说毫无悬念，里面全部被积碳糊死掉了。积碳这个东西我们可以理解为是一个发动机的杀手。你要想一下，我们喉咙里面有痰，然后在进气的地方你呼吸会不会不畅？这个东西越多，你呼吸就越难受。所以这个东西也是同理，而且它跟痰不一样，痰我们可能还能排出来，积碳它在里面就永远在里面，只能通过拆解或者大修清理，循序渐进再细分化的拆解。现在拆的是一个缸盖螺栓，它这个跟汽油机是不一样，因为它这个压缩比要非常的高啊，它喷油嘴的话直接是集成在缸盖里面，所以这种我们也叫单体泵、柱塞泵，这样燃油压力就会非常的高。这条方形的东西呢，它就是油轨啊，但是这里面过来的应该都是低压油压，最高的油压就是缸盖里面的那个柱塞泵，通过加压之后可能会有2000多bar的一个油压，所以高压共轨不是开玩笑，只要有个眼被滋一下，一块肉就能下来。现场不知道有没有修挖机的老车观众啊，以前听别人说啊，那个液压油管有一个洞啊，打到人直接就吃席，你可想那个压力。不要说油吧，不是有一种东西叫水刀吗？用水刀来切割食材或者干嘛，它也是一样的原理，把水压加的很大很大，那它就是刀。然后这是一个助力泵啊，就是转动方向的。转向机现在在电气化的时代，几乎都淘汰了液压的或机械的，更多的是一个电动的。然后这个玩意应该是它的机械油泵，像这个在国3之前的机器都是常见的，后面都是高压共轨。然后现在开始拆挡板侧盖啊，里面的话就是摇臂阀，我们俗称摇臂轴，上面有很多滚针轴承，凸轮轴的陶突就顶动这个轴承，然后再把这个通过顶杆顶到上面的摇臂，这样就可以控制进排气啊，比如开启跟关闭。拆着拆着，这里突然发现了一个棒状的物质，约长15厘米，但是粗度的话比较细，这个好像是预热塞。其实老谢检查的很仔细啊，因为到现在他都没有发现这台发动机有很大的问题，包括这个喷油嘴还是金黄透亮。其实修发动机最怕的是啥？你把发动机拆了一圈，所有东西都是好的，这才会慌。不过这种压力一般都在师傅手上吧。其实刚学这行，每个人都想快速的拆发动机，感觉特别有成就感吧。所以到现在我才明白为什么那个时候师傅不让我拆发动机，因为他每拆一个东西要做分析。一般一个行业啊，你刚开始干都会很好奇，前几天可能会很卖力或者怎么样，但是到后面你就不觉得了。所以拆这个发动机也是一样，会有一种冲动。就举个锤子吧，你一般看动作片啊，你像你以前没接触过，刚看的时候你会觉得特别过瘾，看多了的话也就那样啊，阈值会慢慢的降低，就跟好吃的东西吃多了一样吧，你觉得也就那样。所以我个人建议啊，还是看点正规的动作片啊，不正规的不要去看。因为我有一个朋友啊，我说的是真朋友啊，他看了老中医之后举都举不起来，老中医也说没有办法。
然后高配的电炮，这里拆卸的是缸盖螺栓、侧盖以及周围的附件。目前的话没有看到什么异常啊，只看到了这个结块的积碳，非常离谱。你看多厚，这还是在毛子那里啊。搁国内很多人都说我们柴油品质不行，品质不行的话燃烧不好啊，燃烧不好就会成积碳，所以油品跟积碳是直接挂钩的。所以柴油车它的油率保养是尤为重要，到了公里数一定要换，而且是换好的。现在开始掀缸盖了啊，看一下活塞的内部情况以及燃烧情况是怎么样的。顶部这个燃烧情况还好啊，轻微的一点点积碳。涡流里面的话是漏的机油，应该是拆的原因。因为这个是湿式钢套啊，他看了钢套嵌进去的这道冠状沟壑，看一下有没有明显的问题。但目前情况也没有发现。就在这个时候啊，放大了一下镜头，好像是拉缸了啊。这个缸壁的话有异常的磨损，都拆到这个份上了，不分解那肯定不礼貌。然后用航吊吊起，现在开始拆下一部分。先把这个昆油给放掉，螺丝上面应该是放了一个磁铁吧，可以看到上面很多吸下来的铁粉。老谢根据维修经验说啊，正常不会有这么多铁粉的，这台车磨损有异常情况。放下来的昆油非常浓郁啊，这个拌饭不知道好不好吃。所以下面有没有问题啊？拆这个油底壳大概就能知道3到5成。果不其然，老谢又发现了问题，他说这个上面的粉末非常多，全部都是一些金属屑，就是金属粉末，像是哪里磨损了。其实看到这里，我相信懂的老车观众已经看出要么就是连杆瓦磨损了，要么就是曲轴瓦，要么就是全部磨损了，只有这3个情况。现在把大油底壳拆掉，我们就可以看到曲轴的大瓦。好，停啊，这里发现了问题，在第6缸的曲轴处发现了一个变色的痕迹。这种情况一般都是大瓦，也就曲轴瓦磨损异常，然后的话得不到润滑，一直在这转。瓦的话烧融化了，与这个曲轴合二为一，就造成了这种情况。这个情况跟上期EA888是有点像的，但是这台明显更严重。这里是不幸中的不幸啊，因为它坏了一个发动机里面最贵的零件，也就这根曲轴，都烧退火了，然后这个瓦甚至是磨穿了啊，有点离谱，一个缺口。所以说明一个问题，这台车的润滑不够好，而且你磨损之后，这个碎屑重新的进入油底壳，然后再循环出来，会加剧磨损。就跟我们洗车一样吧，你用那种带沙子的毛巾去洗车，那漆面洗出来的话会有很多划痕的，就这个意思。现在撬棍撬的这个是机油泵，看一下里面有没有问题，肯定是有问题的。拉过瓦的机油泵肯定就是直接把它换掉，想都不用想。然后现在拆的是各个的瓦盖，然后这道连杆瓦的话其实还好啊，相对第1道有缺口，根本没有磨损。这个是第3道吧，第3道的话这样看也还好。接下来一路拆啊，拆到这个第4道又有缺口。说实话，因为瓦的质量问题导致的异常磨损有点不可能，因为它间隙是调好的。轴跟瓦的话是不吃力的，它中间有一层媒介，就是油来润滑，所以它2个人摩擦的概率是很小。因为异响是6缸的，所以这里镜头也给了6缸，可以看到这个曲轴已经磨成了麻点，跟上期那个3代188基本上是相似的情况。可能这样看不怎么形象，再来看个更形象的啊，这个瓦已经磨成了纸片，有一部分直接消失了。当然啊，东西不会平白消失，消失的那部分已经高温融化在曲轴上面，合二为一。这里老谢他给出了一个解释，什么？他说老鼠咬坏了油泵，我猜测的话应该是咬断了某一个喷油嘴的供电线吧。但是我感觉咬断之后它应该是不供油的，就是这缸不工作。难道是2根线点到一起了，就短路了嘛？喷油嘴不停的往里面喷油，产生了一个爆震。汽油跟柴油是一样的，如果它不能被压燃或者是燃烧，它跟水一样也是液体。液体的话不能被压缩，你强大的曲轴惯性往上面冲，那你水不能被压缩，你总有一个东西要变形或者弯吧。但是这里并没有做出解释啊，一般这种情况下连杆肯定会弯掉。瓦片磨损的话其实跟爆震没有特别多直接的关系，这里没有做解释，所以这里不知道有没有干过3个月大货车的修理老车观众可以来科普一下到底是什么问题造成的。所以现在还要继续的分解，拆掉大瓦盖，拿出曲轴，因为这根曲轴已经没有利用价值了，一道一道瓦。你像这个是第1道，然后第2道，再第3道、第4道，
第一道瓦的话也有磨损，但是跟第6道直接熔掉还是有非常大的区别的。因为这个车140万公里，我觉得是正常情况吧。瓦的话会随着它的公里数增加而磨损，当然啊，跟机油润滑各个方面的保养也有很大的关系。最后所有的大瓦拆掉，然后的话调出曲轴。这台车的修理费不会特别的便宜啊，除非是用二手的拆车曲轴。最后曲轴全部拆出，然后做一个小结。这里大概的意思啊，就是一个曲轴的轴颈已经全部损坏，然后换根怎么样还要跟车主汇报，因为现在是拆出来了嘛，不拆出来是报不了价格的。这种情况啊，就单这根曲轴如果全新的，它的维修费的话，我估计可能会超过1万美元。曾经我记得吧，就一个参考，就 V8 的应该是 N62 的发动机还是 N63， 宝马750上面的这一根曲轴原厂的是3万8，因为宝马就一款 V8， 这个玩意还是进口的，我个人觉得还算是比较便宜，毕竟还有关税。所以斯堪尼亚它也是进口的，而且这个曲轴其实是比汽油机要大很多的。拆解完毕啊，老谢跟他的徒弟都笑了，你们猜一下为什么笑？如果要是我修到这样一个发动机，对不对？这么大的活，我晚上去洗脚，我高低请3个，一个给我按，2个看着我按。当然这是开玩笑的。所以目前就是一个连杆跟曲轴受损，接下来他还会检查缸盖。然后下一期的话应该就是组装了，会第一时间更新，所以能看到这里的老车观众，希望你们点个赞或者给我投几个币，感谢大家的支持。